拆吧，我拆了。来吧。最简单的方法了。你把拆了算了。我拆到皮了，这个拆下来，撕下来。你那个方子我在机器干什么呢？这个。就路上开了吧。是啊，他就不要紧了，拿绳子东西，拿绳子东西快啊，摇出来一点。绳子拔出来，你不能把它直。人可以下来。来，一个人拔不拔得出来？要不我上去算了。啊？我上去。没事，我来了。你下面接。没事的，你们下面接，我来上。对不对啊？有2个人上去啊，那就。2个人上去了噻，一个人在这里了。那还叫一个人过来接一下。老李，你先抬一下，我这边撒不开。这样子吧，越拉越紧。我知道。这太重了。拿起来啊。对。先放到这边放着，我放一下，放这里。拿出来，不直的这个，知道吧？好，我锁出来了。不要把它砸到。等一下，我换一下，我重新换一下啊，这个啊，我脚在上面啊，可以的，好。
你下去，你下去，你下去，你先下去，你下去玩吧。我松了哦。松呀，你下来。两个人拉着。哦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我们下去就是这个啊，这你有力气。那个不是办事的。4号。啊，很小的。这拿不出来，很紧张。啊？捏不起来，是牙的。拿胶水锤一下就好了。哎，算了算了，你这个有铁，不要扯，不要扯，不要扯，这个丢的，我刮到这边了。算了算了算了，我的。这个螺丝套什么？放在里面是吧？那这个螺丝怎么弄啊？放在这里，放在那个盒子里。这个怎么放啊？不用装，就这样子就行了。好，就这样。好啊。要把上面装上去，差不多了。我来吧，我来吧。这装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这个要朝外面。哪个朝外面？这个朝外面。啊。我们就是拆。啊？不是拆的，到时候拆的。你看到拆工程的时候就这机器到不到4了，我们也不开。啊，那要拍下来给他们看。你拍呀，到时候这嘛。这个要刷满油哦，发的时候。啊？要刷满油哦。行。我一定刷满。我都刷了。要擦一下那个汗啊什么的，擦一下，然后刷满油。啊。因为这么久的时间，怕它生锈。这些地方都要刷。这个黑的这个也要刷。好的。还有这上面，包括这上面，这个光可以是吧？好，可以。